花一世界，一叶一如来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佛禅。今天和大家分享的是，人的生活离不开水，而且很多人都知道多喝水对身体有好处。医生也提倡人们每天喝2000毫升水左右，如果碰到夏天或者运动后，还要多补充水。喝水有益，但是有的人认为睡前不能喝水，不然会对身体有害，甚至感觉口渴了也不去喝水。那么晚上睡觉之前喝一杯水到底好不好呢？睡前喝一杯水的好处，对于一般健康人而言，睡前适当的喝水是对身体有好处的。有以下一些好处：一、补充水分。夜间时间很长，睡前喝点水很明显可以补充水分，以免身体缺水。特别是有些打鼾张嘴睡觉的人，会由于张嘴水分蒸发，导致睡觉时口腔和呼吸道会比较干燥。这时候睡前喝点水可以适当消除睡眠中喉咙的干燥感，还可以减少打鼾。二、预防血栓性疾病。研究证实，人的血液粘度在一天之中会有一定的波动，在早上4点至8点，血液粘稠度最高，这种波动在老年人身上表现得更为明显。人在睡觉的时候，通过呼吸、排汗，还有形成的尿液，会使身体中的水分损失。以8小时睡眠时间计算，人体大约会损失500毫升左右的水分。损失水分就会使血液浓缩，变得更加粘稠，而血粘度高，跟动脉粥样硬化以及血栓性疾病的发生是有关系的。所以专家建议老年人养成睡前饮水的习惯，可以一定程度上降低血栓性疾病的发生。但是有些情况下睡前喝水，特别是大量喝水，会有以下坏处。一、影响睡眠。睡前喝了水，有的人就会因为夜间起夜影响睡眠质量。所以别太晚喝，也不要喝太多的水。一般建议睡前 0.5至1小时喝200至300毫升水即可，尿完再睡觉，减少因为喝水导致起夜的影响。如果有肾脏疾病、前列腺疾病或者平时就起夜频繁的人，就不建议睡前喝水了。二、皮肤水肿。睡觉前喝水可能会由于体内水分过多而出现水肿，早上起来眼睑或者面部水肿的可能性比较大，对于一些爱美的人可能就不能接受。其实只要饮水的量不大，一般情况下不会导致水肿的发生。三、心脏负担过重。对于有心脏病的患者朋友，需要限制液体摄入，以免心脏负担过重，因此喝水尤其要控制总量。总体而言，睡前适量的水对身体还是有好处的，注意量力而行，根据自身情况来喝水。那么你知道正确的喝水时间吗？一、早晨空腹喝水。早晨醒来后空腹喝一杯温水，可以清洁胃肠道，促进新陈代谢，排出体内废物。同时补充水分可以唤醒机体，提神醒脑。二、饭前半小时喝水。饭前半小时喝一杯水，可以帮助准备消化酶和胃液，促进消化，减轻胃部负担，避免过度进食。三、饭后1至2小时后喝水。饭后1至2小时后再喝水，有助于食物消化吸收，避免稀释胃酸和消化液，保持消化系统的正常功能。四、运动前后喝水。运动前后适量喝水，补充身体在运动中流失的水分，维持体内水平衡。运动前喝水能提前补充水分，增加体力和耐力。运动后
喝水能帮助恢复体力，防止脱水。切记不要在运动后喝温度过低的凉水、冰水，容易对身体造成危害。五、睡觉前喝水，睡前1至2小时适量喝水，有助于促进新陈代谢和细胞修复。但要注意控制喝水量，避免夜间频繁起夜影响睡眠质量。六、口渴时立即补充水分，当感到口渴时，应随时喝水，补充身体所需。保持身体水分平衡，对健康非常重要。由于年龄的增长和生理功能的变化，中老年人可能已经养成了晚上起床的习惯，年轻人也可能在晚上起床，因为他们在睡觉前喝了太多的水。因此，晚上喝水既是润滑剂，也是促进剂。并且起夜的时候，喝水一定要讲究温度，建议大家背一个保温杯放在身边，起夜的时候喝一点，对身体绝对是有好处的。毕竟人在睡觉的时候，全身血液流速慢，粘稠度高，这个时候如果喝点水，可以稀释一下血液的粘稠度，对我们的睡眠以及身体是很有帮助的。喝水是个好习惯，但以下三个喝水坏习惯等于肾脏在慢性自杀。一、口渴了才喝水。很多人工作非常忙，忙得喝水的时间都没有。有的人觉得渴不渴就不需要喝水，其实这都是错误的行为。水是我们身体的生命之源，能够起着促进人体新陈代谢的作用，而且在很多的器官部位都起着润滑剂的作用，比如关节。我们每天都会排掉，而且还会有汗液，水分会通过这些方式排出体外。如果不及时补充水分的话，身体就会出现缺水的状态，所以在平时应该定时定量的补充水分，也就是说每天应该主动的喝水，这样才能够很好的给身体补充水分。当身体发出了口渴的信号时，说明身体已经出现了一定程度的脱水状态，长期如此，会对肾脏造成损伤，会引起肾脏的解毒能力下降，进一步引发肾脏疾病。二、长期喝浓茶。很多人都有喝茶的习惯，这是一种养生保健的方式，因为茶中的茶多酚等营养成分能够促进人体的健康。虽然喝茶有养生保健功效，但是喝浓茶却会对肾脏造成严重的负担，因为浓茶的茶碱有一定的利尿功效，会导致人体毒素快速到达症状，那么就会引起肾小球和肾小管遭到破坏，进一步引起肾功能异常。三、经常喝饮料代替水。现在市面上的饮料是形形色色的，多种多样的，受到了很多人的喜爱，特别是一些年轻人，由于重视口感，会选择饮料来代替白开水。其实很多的饮料当中含有大量的糖和添加剂，经常喝这种饮料不但会导致肥胖症的出现，而且还会促进人体钙质的排出，会引起尿液中的钙含量越来越多，所以就会增加肾结石的几率。怎样喝水才健康？一、喝水应该少量多次，水的补充是不平衡的，一会儿多一会儿少，会让身体一会湿一会干，对脏器和身体的健康都是有害的。不过有两个关键时间点，最好都喝一小杯水。睡前一小杯水，在临睡前 0.5至1小时左右喝半杯水，有助于预防中风。不用多，半杯就差不多了。喝太多，晚上容易起夜，影响睡眠质量。起夜一小杯水，床头最好放一杯水，如果半夜起来，可以喝一小口。二、不喝冰水。夏天最健康的水是温热的开水，因为炎热的夏天，
许多人喜欢喝冷饮和冰水，特别是在剧烈运动后，心跳加快，汗如雨下。在这个时候喝一些冰水会很凉爽，但是往往就是这一爽把自己的健康给葬送了。如果你在剧烈运动后饮用冰水，会增加我们心脏和肾脏的负担，并导致全身毛细血管迅速收缩，这可能导致器官衰竭或猝死。为了你的身体健康，快快告诉你的家人朋友吧。今天的分享就是这些，非常感谢您的收看，喜欢佛禅频道，别忘记点点订阅和转发哦，在这里，你永远不会孤单。